参与的部分很多，那到底 tracker 捕捉哪一个质点呢？对不对？所以有些现象比较复杂，这些现象呢，我们都没有办法去把它抽象成质点来分析。比如说拳击，现在有一台高科技的电视说现在能够把这个拳击比赛变成质点之间的运动来比赛，请问有观众吗？所以在有些运动当中，我们是关注这个具体的运动员的形态、协调性优不优美，而这种运动比较复杂，我们没有办法用简单的工具进行测量，我们也没有办法来抽象成简单的质点。还有一些同学们很关心的体育运动当中的一些碰撞，羽毛球、乒乓球、台球、篮球、网球，都会跟其他的物体呢，可能在非常短的时间内发生碰撞。那这种碰撞呢，我们用 tracker 可能用的比较多。我把 tracker 就作为这一类啊，能看到的这个事物的在视频上的相对位置，然后再来分析它的运动。但是这些运动呢，要做简单的模型分析，理想的抽象，我们当然也可以把这些点当成质点。但是，一旦他们是运动员当中的高手，要真正的竞技的时候，那这些物体除了它的平动以外，都必须要考虑它自己形态的变化，也要考虑周围的流体对它们的作用。比如说，我们刚才在视频当中看到的打台球，仅仅关注平动，仅仅关注 tracker 能捕捉到的平动，肯定是不够的。再有一些呢，尤其是在空中的这种碰撞，这是一种鹰在捕食，在天空当中，以很短的速度撞上了猎物。在有一些观察当中呢，发现这个猎物呢，甚至有可能都被撞得骨折了，失去了反抗的能力，直接被捕获了。右边这幅显示什么图片？鸟直接撞到飞机。鸟直接撞到飞机，是不是因为鸟喜欢飞机？应该说这种撞应该不是主动的，对吧？它没有这个意愿。也许有些鸟很好奇，但是呢，大部分情况出现在飞机的速度非常的大不小心碰到了那些本来不应该碰到的生物造成了一些惨剧。对鸟来讲呢是悲剧，对飞机来讲呢也非常的危险。这种在空中发生的碰撞，受力来讲稍微复杂一点，因为本身你如果研究飞机的受力，说飞机在碰撞过程中，它跟鸟的撞击，你要去研究碰撞的那个小的部分，那觉得好像是我们关注比较大的内力就可以了。但是事实上呢，飞机它受到很大的重力还有周围的空气给它的升力包括这两个点在飞行的过程中碰撞，除了它们在连线上的这些相互作用力以外，可能如果时间比较长的话，我们必须要考虑在另外一个垂直的方向上它们的受力。所以刚才举这么多例子呢，也就是说我们在生活中看到的碰撞现象事实上很多呢都需要我们简化、理想化才能去分析。那我们能够通过计算，或者是通过现有的中学阶段的比较能够常用的实验设备来进行研究呢，可能是这些。牛顿板是吧？牛顿板呢在桌子上也放了一个，这个大家见得特别的多了。那这种模型我们要研究的主体是这些金属球，而其他的非常细的弹性的这些细线我们往往就忽略掉了把它当成是质点之间的作用。然后跟它类似的呢，这个同学们课下如果有兴趣也可以研究一下拿两本书中间加一个细缝让硬币呢发生碰撞，也可以模拟这个牛顿板。当然呢，我们的同学提出来就是说他想把硬币的质量呢设置成不同的，来对比一下前进的过程。那提到碰撞呢，我们如果要去分析和研究它，需要知道它的特征。
如果说我现在与这个桌子发生了相互的作用，也在自己的速度上在自己的受力上有类似碰撞特征，但是这个过程发生的特别的缓慢，靠了1个小时，然后离开，能不能说我跟这个桌子发生了碰撞呢？一般不会去说，对不对？所以我们一般是找的作用时间非常短的。在作用时间极短的情况下，我们往往认为内力的冲量，比如2个物体之间相互的这个作用力的冲量会远远大于它们在那个非常短的时间内受到的那些恒定大小的比较有特定大小的力产生的冲量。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它近似的认为，在这个过程中，外力的冲量呢等于0。那往往呢，我们研究的碰撞是具有这样的特征的，所以我们一般认为呢，这个碰撞呢是符合动量守恒